尊敬的总书记，我是一名电焊工，从传统的铁路客车到地铁高铁动车组，我们这一代的高铁工人见证了我国轨道交通行业从追赶者到领跑者的整个发展的历程。大国工匠是我们中华民族大厦的基石栋梁，新中国成立以后，交通一步一步就往前走，在国际的前头。这里面很重要的就是工匠，光图纸设计的好不行，最后要落实到焊工手里。没有金刚钻揽不了瓷器活，我们要把这些教育搞好，要树立工匠精神，他们的待遇条件。